为了迎接新春的到来，花莲县吉安乡客属会21号是在客家演艺堂举办金牛报福旺吉安的迎新春的艺文活动，为乡亲带来了客家民谣和国乐的表演。县长徐祯蔚也和乡长尤淑珍一同发送了新春前母卡，祝福乡亲金牛年平安顺心，身体健康。吉安客属会迎新春艺文活动21日上午在吉安乡客家演艺堂举行，现场有超过100位的会员参加，透过团拜互相祝福新年快乐，也以歌舞展演、客家歌曲献唱等，不分年龄族群，以行动力保存及发扬客家语言及文化。花莲县的客属会各个乡镇都不断的在让大家更了解我们客家的活动，而且一年不时万象更新，所以我想我们每一年都齐聚在一起，也为今年有新的展望。我们要来翻修8间啊，来作为执行的伯公庙，这有700多万，所以啊，这今年的建设一定会再来串联到我们整个大吉安的客家的文化跟精髓，在这里这个拜个晚年，要祝福我们所有的乡亲啊身体健康，事事都能够顺心如意。县长徐祯蔚出席城市太极拳协会等新春团拜活动，随后也协同乡长尤淑珍亲自发送现场民众新春前母卡，要祝福乡亲在2021年五福临门，事业顺利，健康安泰。记者蒋邦彦吉安乡报道。